律法本是借着摩西传的，恩典和真理都是由耶稣基督来的。欢迎收看今天的恩典真理。各位朋友大家好，大家常常会批评我们所谓讲恩典的教会，说你们都一直讲恩典，你们什么时候要讲耶稣基督的十字架，什么时候要讲十字架，什么要讲十字架。我常有一个纳闷，我每一次都在讲耶稣基督被他钉十字架，我们随时都在讲耶稣的十字架，可是当别人在讲你都什么架讲十字架的时候，他们意思是什么时候你要讲我们人受的苦难，你知道吗？这里面有一些文化性的问题，你才会这样子。来，我们直接看第一页，请你看到马太福音10:38说，不背着他的十字架跟从我，也不配做我的门徒。大家就用这个经文，没错。所以你要常常谈我们的十字架，我们的十字架，基督徒的十字架，我们的十字架，啊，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其实我们看下一页，周润发牧师曾经说过，1895年义和团之乱杀害了32000名中国基督徒及200位外国宣教士跟他的家眷，因此他们在那时候决定要办和合本，和合本有三种，我们的是官话和合本，所谓的国语和合本。所以你知道，在那个非常苦难的背景之下，在几千个，应该说，32000个中国基督徒，还有几百个宣教士跟他们的家人，你想想看，可能有一个宣教士，他的太太被杀，他的小孩被杀，只剩下他因为外出讲道，所以活下来。所以他在下一个主日，他跟各个跟弟兄姐妹，然后他也跟他的会友原本有100个。然后呢，被杀到可能只剩5个。然后呢，各位弟兄姐妹，我们要为主受苦，你要背起自己的十字架，你要背起自己的十字架。他能够杀身，你不能杀灵魂的，我们不要怕他，确实真的不要怕他。可是圣经的争议，圣经到底是怎么说的呢？在这个文化背景，你很容易都在想，我们要吃苦，我们要吃苦，哦，受苦与我有益。基督徒要受苦，受苦，受苦，没错，基督徒要受苦。可是，请按着神的旨意受苦。当然，这不是我们今天的主要题目。你有兴趣可以去搜寻我们其他的影片、其他的视频，你会看到我们也在讨论这个题目。好，我们直接看下一页。中文和合本出现十字架这个字总共73次，我一个一个数过，68次是主耶稣基督的十字架，有5次是我们的十字架，比例是93%跟7%。你会发现，如果我们要传扬圣经的十字架，我们应该按照比例93%在讲耶稣基督的十字架，7%才提我们的十字架，才要提到我们为主所做的那一切啊。你会发现我讲的事情是我们为主所做的那一切，不是我们为主所吃的苦哦。你知道我在讲什么吗？我们一直认为我们为主背负，我们只要是为主就会受苦。谁说的？我们是被呼召来顺服主的，有些时候要顺服主受苦，是的，按着神的旨意受苦。可是很多时候也要顺服主，按着神的旨意享福啊，你懂吗？我也常常就是为了神而受苦，可是我也常常因为神的缘故而享福啊。有些时候我为了陪伴牧养一个弟兄，或者支持一个弟兄，我请他吃大餐。我当然也吃得很饱啊。有些时候，我为了要让弟兄姐妹不要那么难过，我带他们去玩，我还曾经招待过一些神的仆人，他们经济状况不好，我出钱送他们，我自己没去，我出钱送他们去坐游轮呢。我也是牧师，他也牧师，为什么我请他？因为我爱他，因为我有神的爱啊。我不是叫你这样请我了哈，好，我只是告诉你，我们不是只是在耶稣基督里面受苦，也在耶稣基督里面蒙福的。所以我告诉你，我们教会我们也讲十字架，我们也讲耶稣我们的苦难，但是请按照神的旨意来传讲神的苦难。来，请看下一页。你看，你知道这个字可能不是那么清楚，可是我告诉你，这叫做 strong number 中丝状圣经一本的那个丝状圣经编码里面的翻译哈，在这个字叫做十字架，好，2476这个字叫做十字架。在英文的版本里面翻译十字架，你看2A 跟 2B， 就2A 比较复杂， 2A 在讲希腊罗马人所谓十字架，然后 2B 是在讲基督所承受的十字架。你会发现我们华人在这里自己讲了一个 2C， 信徒追随被钉的主所承受的苦难，可是在英文版根本没有 2C， 这不是我截断的，你自己去查丝状圣经编码里面的翻译，根本没有 2C， 是因为我们和合本太苦了，所以加上去。你要告就是觉得只要讲到我们的十字架就是受苦，没错，有些时候我们为主受苦，可是十字架的定义应该就是2A 跟 2B， 就是只有耶稣的十字架，怎么有那么多信徒被钉的主所承受的苦难呢？信徒追随被钉的主所承受的苦难，谁告诉你追随被钉的主只有苦难呢？我们看下一个经文，你看这是英文的 Amplify 扩大版圣经，我们来念马太福音10:38 And he who does notTake his cross and follow me is not worthy of me. 这就是我们刚才读的那个一样的经文哈。来，然后你看它后面这个黄色的字，它其实是在解释前面这个白色的字。如果我们英文不好的朋友没关系，耶稣还是爱你。而且我也是因为有先 read 过，否则我不一定会。好，我们看下一页你就知道。
我们直接翻译吼，你看哦，刚才那个英文的翻译是不背着他的十字架，这边后面你看扩大版英文 的文化里面他说什么？表示愿意忍受任何可能来临的，你懂吗？就跟你讲说，背起主的十字架就是忍受任何可能来临的苦难吗？没有苦难这个两个字啊！你看他的翻译是表示愿意任何表示愿意忍受任何可能来临的，可能是苦难，也可能是享福啊！我愿意为了主付出一切，他要我背的，无论是美好或是苦难，因为按照神的旨意，在至暗之间的苦主要成就其中无比永远的荣耀。再来好，不背着他的十字架跟从我的，你看跟从我是什么？跟从我的，他们 Amplify 圣经的翻译是什么？的解释是相信我，符合我在生活中的榜样。如果需要，愿意受苦或因对我的信心而死。OK， 这边讲什么？如果需要，如果需要，如果需要。所以有些时候你不需要为主受苦，你有些时候不用这样的，不是动不动就受那些苦，你了解吗？所以弟兄姐妹，在和合本的背景里面太苦了，所以你来教会一堆人教你为主受苦，为主受苦。我在说我们是要为主受苦，如果主要我们受苦，可是主很多时候要我们享福、蒙福、得胜、荣耀，你懂吗？各位弟兄姐妹，你要活在真正的圣经的文化里，不是和合本的文化。和合本中文和合本只是其中一个翻译，现在有七八种，请去多看几个版本，你会发现它不是那么苦难的，里面有很多上帝要给你的美好跟祝福，丰盛的生命，而且不只是灵里的丰盛，还有物质的丰盛，全方位的丰盛，关系的丰盛，夫妻关系的丰盛，亲子关系的丰盛，与人相处的美好。让我为你祷告，亲爱的阿爸天父，我祝福我们这里每一位弟兄姐妹，清清楚楚知道一件事：我愿意为主受苦，我也愿意为主享福。我就是跟随基督，我背起我的十字架，无论是为主受苦、为主享福，我愿意背起我的十字架来跟从主。十字架是耶稣基督成就的，这一切荣耀就归给主。主，我们传扬你的十字架，因为圣经的合一，圣经的核心。就是耶稣基督并他钉十字架，并不是耶稣基督还有我钉十字架。福音的核心是耶稣基督并他钉十字架，我们就是传扬被钉十字架的耶稣，使我们蒙福，使我们得胜，使这世界越来越美好。来接受这位耶稣吧，他要给你极大的祝福。奉耶稣名祷告，阿们。